时候，佛你看整个有没有？你看他胸襟啊，等于看过啊世间所有一切一样啊，这是佛像的一种特色，也感觉我们跟佛之间的比较遥远啊，这个是这个时期的特色啊，这是应当。我们看到在台北故宫博物院有一件很好的作品，在101啊。如果您不去看的话，很可惜，因为要看这尊不容易啊，而且是很特别的啊。在秦孝仪院长的时候，专款啊去国外一个华侨收藏家哈，去他买回来的，很难得，而且是重要的佛教文物。这个太有纪念，太和啊，北魏太和元年，因为北魏魏孝文帝的时候，可以讲是北魏相对的啊。文化或是国力比较强的时代，所以这个时候发生一个事情，就是如何把外来的这些佛教造像把它变成化，我们讲叫汉化，一个很重要的过程，很重要的过程。我们看到这一尊佛呢，你看一样穿着边袒右肩的袈裟，然后右肩也一样有跟一个袈裟盖住，这是典型的啊，四无畏印，右手做的是四无畏印。左手拿的是衣角，袈裟的衣角，很神圣的庄严，啊、哦，这些是典型的。然后它线条比那感觉上比较干净有力，啊、哦，这些都是早期的特色。然后后面有个大的背光，在莲花瓣的背光里面，熊熊的火焰，上面有七尊化佛。我们看台座，台座呢，这个台座上面呢，也可以看到供养菩萨在这里，啊、哦。旁边还有供养人，还有两只狮子，护法的狮子在两边。很重要的是椎剑完整，然后背后呢又有刻字题记，还有很精彩的佛传故事呢在背后，啊，在背后。所以我跟诸位分享一个重点，就是我们稍微了解一个重要的实体，就是魏孝文帝执政那一段时间。佛像发生一个很重大的变化，很重大的变化。我们来看，在银刚这个时期已经出现了。银刚第一期的时候，好，我们讲460到465这段时间呢，我们讲炭药五库，那个是很明显的，都可以看到，啊，刚才看到20库一样，这个是第18库一样，佛像都是这种风格，很饱满。宽厚、粗犷、豪迈的特征，啊，这是第一期的。第二期的时候已经改变了，改变什么？改变穿上什么包衣薄带式的服装，而且神情啊温和恬静。你看服装在改变，这是边长右肩。这个时候不是，你看他穿的是什么包衣薄带式的，你看阶梯式的袈裟，啊，这里绑一个带子，整个衣服看起来什么宽松。这个就是一个最重要，我们叫做那个佛像的一个改变，因为魏孝文帝欣赏南朝的文化，服装也改变了，连他的姓也改变了，啊，各种啊那个仪式都改变了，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啊改变，啊，叫做汉化，在银刚的时候已经出现，我们再来看一下，啊，这也是银刚第二期的时候，银刚有没有？第一期的是这种造型，第二期的时候，你看服装是改变，开始穿上中国的包衣薄带式的袈裟，面貌微微在改变，啊，都在改变，文化都在改变，很重要哈，啊。这个就是那个佛教艺术来到中国以后，啊，汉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啊一个过程，啊，这个时期，而且这个时期呢，还有一个就是。北魏迁都洛阳，啊，他从平城山西大同呢迁都到洛阳，洛阳本身就是一个中原文化很盛行的地方，所以来到这里的时候，很明显的佛像大大的改变，啊，造窟的重心已经移到什么河南洛阳，啊，那个龙门，啊，就是那个洛阳龙门这个石窟，你看佛，这是宾阳中洞。北魏的，你看佛在中间，佛的旁边呢有两尊立佛，
这一层的追踪，所以形成了我们讲三世佛，哦，就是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哦，时间上的三世，哦，这个佛。然后我们以中间追踪看，很明显的，你看的五官是不是脸有点拉长的，肩膀有没有不再宽肩后胸的，已经有没有，哦，比较柔软的一种肩膀？衣服你看穿的就是当时魏晋南北朝那个汉民族最优雅的文人士大夫的衣服，宽松的衣服，中间绑一个带子，有没有看到？这里都表现出来，啊，一样手做的十五位印，左手做乙印，乙印印的象征，然后整个很宽松的这个袈裟，哦，覆盖在身体，也覆盖在台座上，啊，所以后来也有学者称为闲散坐，哦，就做这种台座的坐姿。整个造型已经属于有没有？我们讲南朝的绣骨倾向的影响，佛菩萨的面相长眼清秀，穿的是包衣薄带式的袈裟，整个实情给人感觉慈祥温和，等于跟我们跟佛的距离怎样？内家的亲近一样。银刚的时候给我们感觉很遥远，这个时候感觉很亲切，很亲切哈。所以一个很重要的说。印度的文明来到中国，一定中国是个文明，它一定会从来的，创造是更辉煌的魏晋，佛教的造像的特色，啊，菩萨也是一样，也在改变，啊，菩萨在改变，然后佛弟子，啊，迦叶尊者、阿难尊者形象、比丘的形象，在这里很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啊，看得出来，整个都已经是本土化，啊，本土。然后我们看到拱券，六阳堂碑有一只拱券石窟，可能很少人去过，可以跟诸位分享，拱券的石窟造像很厉害，但洞窟不大，不多，大概五个洞窟，好，但其中第一个洞窟最好，最有代表性的，而且它是中心方柱，所以我就建议你们去六阳旅行的，记得有时间去看，因为这个洞窟不大，所以你可以进去，近距离的可以跟佛。菩萨靠近，因为跟佛菩萨靠近的时候，你的心也会跟佛菩萨更靠近。为什么？因为他可以近距离的，等于跟你对话一样。然后龙眉呢，有点距离哈，因为看得动，有点距离。这里很靠近，可以进去里面。然后我们这里可以看得出，拱券石窟呢，它是皇家造的洞窟，北魏皇家造的洞窟，所以你看它的造像。很明显的，我们讲汉化的风格很明显，尤其你看他的肉髻，你看的五官，尤其他的五官，是我们看到中国石窟里面微笑最明显的，就是在拱券石窟。你看他的嘴，你看微笑，他嘴巴是很开朗的微笑，啊，开朗，而且他的雕刻也比较特别，他的五官呢，眼睛好像没有。好像没有打开一样，但是整个神韵太精美，太精美哈。然后你看穿的服装，已经中国式典型的服装，包衣薄带式的服装，侍卫衣领。你看它的覆盖在台座上多优美，因为中国人比较强调的是什么？线条，强调的是意境的美，跟西方人不一样。因为在当时中国一个艺术有一个观念。他强调的是我们讲气韵生动的，哎，是一种内在，他不是在捕捉一个人性肉体的部分，他要表现的是，你看不到他的身体，你只有看到他的袈裟，你只有看到他的微笑，那是东方意境的，在石雕里面都可以感受出来，而且你现场看，他头部是向前倾，所以你在中心方柱的时候，你在绕的时候，四面佛都在看着，四边佛都在看着。相当的好啊，这相当也告诉我们，这是我们讲典型汉化很明显的，在北魏晚期都已经成熟的阶段。我们再来看麦积山，哦，麦积山，麦积山也是中国石窟佛像神韵最好的一个地方。那但是麦积山大部分都是禅寿像，哦，都是禅寿像。我们看魏孝文帝，他在啊实行汉化。他在太和十年的时候，诏令天下以汉服为官，
这样理解吗？汉儒是什么？汉儒就是当时文人士大夫，我们讲，我们比较浅显跟诸位举例，你们看过竹里七贤的他们那一种服装吗？那一种就是一种很飘逸、很潇洒的，有一点点弱不禁风的那种文人士大夫的风格，的特色。然后呢，中国就是什么？中国人的观念，佛是一个最崇高神圣的觉悟圣者，所以来到中国，中国就把他的衣服呢穿上中国当时最流行的，我们讲包衣博带式的袈裟，把它穿在佛的身上，这很有意思啊。然后呢，又受到当时南朝的秀武倾向，南朝一个汉民族的审美的影响，所以我们看到脸它是比较有点清瘦的、优雅的，还有要秀气的一种神情，这些都在佛像里面都有看到。而且当时追魏晋的美学，他追求的是以情显神、气韵神的特色，所以你看这一尊很优美，很优美，一样是魏晋烟韵，但是他的手呢，你仔细看，他都有铁筋，有没有？其实他的麦积山的做法，他的手很细致，所以他中间都有加上那个铁条，有没有？所以做得很好的，然后整个覆盖在台桌上，告诉我们什么？这个时期呢，就是等于外来的佛像等于很成熟的变成中国的审美的造像。然后我们来看菩萨，佛刚才已经介绍，菩萨是很重要的。因为中国发扬的是大圣的精神，所以菩萨很重要。你看，我们看到银刚的时候，可以看到什么？银刚第一期的菩萨就这样子。你看哦，菩萨戴着宝冠，你看那身带，就是那个帽子带子都飞起来的，然后身体你看有点动态，上半身他是没有穿衣服的，但是他穿的是我们讲类似天衣一样啊。以前又有这么叫做落叶嘛，就是一块布，斜披一块布。但是他上半身是唐的，穿的裙子，穿的裙子，因为菩萨呢，在印度来讲，一般都是比较是男性的特征，犍陀罗，所以菩萨上半身是没有穿衣，穿的裙子，然后中国呢会血披，那一块布哈给你，然后一样带响，带那个璎珞项圈，这些装饰都有，但是形体上给人家感觉上，他有点刚劲有力的一种特色。你看他是男性还是女性？他有男性的优点跟女性的优点，来到中国不一样。来了，这是汉化，我们讲是那个佛像汉化，以前是这种造型。我们看汉化以后的造型，你看多美！我用麦积山的来代表，要美到什么阶段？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他的头冠是南朝当时贵族戴的一种帽子，然后你看，也可以看到头发啊，这是因为菩萨就是比较属于女性，五官，菩萨的五官在中国来讲，我等一下会介绍菩萨，我简单介绍，对，好，那我用这一次介绍，我们欣赏佛教艺术的时候，我们不只在看他的形象哦，你了解吗？要他的。内涵要知道，我们讲菩萨的时候要知道什么叫菩萨。菩萨简单讲就是悉达多太子，佛陀没有出家以前，他就是菩萨，所以他是个贵族。所以在印度犍陀罗最真实的表现，他是一个年轻的贵族的形象，相貌有没有健美的先生一样，身上带珠宝璎珞，这是他的等于他的一种标准的形象。来到中国以后，中国的菩萨。他的外在来讲，他的身体有一点像中性的，但是五官比较是女性的，很有意思。因为中国理解的菩萨是什么？不是在他外在，中国理解的菩萨是代表慈悲，了解吗？菩萨强调是慈悲跟智慧，菩萨就是他在修行过程当中累积波罗蜜以后，他会什么成佛？所以他还没有成佛以前，什么？做了很多的，我们讲就是上求
佛法的智慧下化众生的慈悲，等于他做了很多菩萨道的一些修行之类啊。所以菩萨一般来讲是属于在家人，了解吗？佛是出家人，这观念很重要。所以佛身上一无所有，只有袈裟，是个觉悟修行者，然后具足三所相的特征。菩萨不一样，菩萨是在家人，因为佛没有出家就在家人，所以他就是贵族的象征。可以讲，菩萨是佛教造像里面最美的形象。为什么？它叫做尽善尽美，把最美的形象可以表在菩萨的身上。啊，所以你看菩萨他多美，每个时期的菩萨都是当时最美的形象。啊，因为他是在家，啊，类似贵族，所以你看他菩萨有头发可以看得到，啊，戴宝冠可以看得到，甚至在北朝的时候，你看，就好像头发垂下来的时候，两个圈圈在这里，啊，这里是头发。当然在中国的时候，你看哦，菩萨的变成这种叫做披帛，就是披肩一样。披肩，你看从这里飘带，你看原生飘带再垂下来，这边也是一样，从这里交叉，肚子交叉，然后垂下来再飘这两边。然后穿的是长裙，哦，束腰的长裙，你看它多美，你看它多美，香的很。这个我去麦积山看的时候，哦，十几年前看的，到现在都不会忘记。哦，你看它多美，而且它的微笑，佛像最美的部分，佛菩萨最美的部分，往往是淡淡的微笑，那是把他的精神都融入在里面。你看它微笑多美。所以简单讲，中国的菩萨来到中国，菩萨的五官是理性的，因为理性是怎样？母性，了解吗？女性就是母性，女性给在中国人的表现里面，她是有看起来是温柔的、善良的、恭敬的，啊，而且是好商量的，啊，这些，所以优点呢都在女性的身上。但是身体呢，往往是中性，了解吗？这是她的特色。如果你现场看的话，她是有小腹会凸出来，叫小腹为凸为扭，表现得太美，而且是死掉。啊，哦，也是死掉啊！我们大概知道啊，就是汉化前的菩萨跟汉化后的菩萨啊，接下来，现在已经刚才已经介绍过那个汉化的过程啊，基本常识啊，重点大概知道啊。接下来呢，我们要看到今天的重点。我们今天中场不休息，所以我先喝个水。好，然后我们继续看下面精彩的部分。接下来我们回归到我们今天重要讲的是熏州，哦，那个佛造像形成，它最大的发现呢是在1996年在熏州博物馆附近，哦，有一个学校的一个操场，那个就在做一个，哦，运动场的，无意中发现到什么古代龙兴寺的遗址，而且古代龙兴寺呢，可以讲是皇家的寺庙，哦，在青州，所以出土了北魏、东魏、北齐、隋唐，还有到北宋年间的400多尊的佛像，所以西方学者誉之为一次改写东方意识史的重大发现，也印证了青州是我国北朝末期佛教造像最伟大的历史成就。因为在中国的佛教造像里面，我们比较能够了解是石窟的，哦，外国人的考察资料做得很好，
但是我们常常对一个盲点，东魏的造像，北齐的造像，在以前来讲，我们的相对出土的不多。我说在以前，刚好这个出土以后，就补足了怎么样？中国整个佛教史，早期佛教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那个挖掘。它的重点在哪里？重点呢，就是我们在看青州造像的时候，有几个部分。第一个，它最大的特色，我们就叫三尊像，高浮雕，就是一佛双菩萨，有道龙，有飞天，有佛塔，这是青州造像，三尊造像碑里面最特别的，而且原来的时候都有上彩贴金，也很完整，所以我们等一下可以跟这位介绍，我们先稍微知道一下哈。然后单体的，就是佛像，它有两个部分，一个是，东魏比较开始出现了单体的，可能东魏比较常出现，然后到北齐，风格改变啊，这是很有特色，所以等一下我们重点会介绍这三个部分，还有菩萨的部分，菩萨的部分，这是青州造像的一个特征，因为青州造像。它反映的是什么？寺院的造像，不是石窟的造像，了解吗？石窟的造像它是因地制宜，就是原来的地方的。但是寺院的造像什么？寺院造像可以把最好的石头运来寺院，或是一个工作坊，有没有？直接很优秀的雕刻家、彩绘的一起来，把它做的一个尽善尽美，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也是佛教艺术发展到一个可以讲一个很极致高峰的一个代表，当然它有两个地方，河北是一样，河北的叶城，就是北齐的首都，也出现了白色大理石，很精致的作品，现在出现，以前很少，所以然后山东也是一样就出现，所以他们都有一点点，时代风格的特征。青州龙兴寺艺术造像，我们去看的时候，你看全部几乎没有一件是完整的。为什么会这样？它一定是有没有经过有没有灭火因为自然风化的残卷是有，但是不会刻意破坏的这么严重的，所以这个告诉你们什么？那个青州这些造像可能在北周灭火的时候。有受到重大的破坏，重大的破坏，因为在中国的法难里面呢，最早叫做北魏武帝灭佛，然后接下来是北周武帝，而且北周武帝的时候，他灭掉北齐，就在北齐境内也灭佛，还有一个是唐武宗，唐武宗也是灭佛，这是大概我们讲三武一宗，三武一宗比较严重的。而且灭火的时候，寺院烧掉，僧侣还俗，然后佛像全部破坏，因为他是皇帝命令，但是像这种皇帝灭火的皇帝，好像都很快就生病，因为这是一种我们不会讲因果报应，为什么？你可以不要去信你不认识的宗教，但是你不必强烈，有没有？去破坏它，了解吗？就跟我们很具体可以看到那个阿富汗巴米扬大佛像，有没有？以前的话，你看回教来说破坏是没有错，但现在什么？那个神学寺有没有？为什么一直破坏？因为他说这是偶像，所以一定要破坏。其实佛教不是偶像，佛像不是偶像，是他的误解，了解吗？是因为你的心情、你的误解，然后充满的摧毁的暴力的，你的报应是因为你的有没有？你内心的贪嗔痴才报应。佛不会惩罚任何人，了解吗？佛菩萨我没有看过，佛菩萨会惩罚人，他只有无尽的慈悲，了解吗？惩罚是你自己惩罚你自己。来，我们看龙兴寺，龙兴寺的作品，来，因为在北周武帝的时候灭佛，还有在诵经。战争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呢也受到破坏，还有自然的
还有自然，啊，还有自然的神话，所以佛像呢就会残破，对不对？残破。那一般佛教徒也有庄严，一般如果我们拜拜的话，都是庄严的、完整的。然后看到这些残破的佛像，你们会怎么办？如果你是当时的佛教徒，你会怎么办？我们叫眼不见为净嘛，对不对？我们怎么办？我们就把这些残破的佛像有没有，就是有计划性的把它挖一个干净的洞，把它埋起来，啊，让它怎样？涅槃，让佛像永远涅槃，啊，这也是一种对宗教的一种哈，哦，一种信仰，以前都有，或是造一个塔，啊，就把它一埋起来，啊，就行。然后后来呢，形成龙兴寺的造像啊，教场，共有400多件，啊，400多件。所以在这一幅里面，你们可以看得到，啊，被破坏嘛，啊，然后信众有没有就把佛像，啊，有规律性的，啊，把它教场摆起来。然后最上面呢，啊，又用一个那个什么草席，还有撒一些什么金钱，还有类似做一些法会，然后就把用干净的把它永远对吧？哎，把它纳藏起来。那以前的动机这样，想不到，想不到，1000多年以后，啊，它真的有一点点特奇神奇啊！为什么？如果早期发现的话，会怎样？可能在外国博物馆。文国发现的话怎么办？可能又不见了。现在发现变什么？那个重要的世界文化，的一种资产。啊，所以都是有原因的，啊，有原因去，啊，来，你看现在是考古挖掘，有没有一层一层的慢慢去挖掘，啊，一层，而且它叠起来的，最上面是用那个背柄式的，就是我们的那个哈，啊，三尊像盖住，啊，头部围在旁边，啊，单体的在下面，啊，它是有计划性的，啊，这是考古学者。这是那个青州哈，那是考，这是以前的广场，然后在考，在挖掘，很专业的，很专业的去挖掘，啊，这次也都真的不容易，啊，真的不容易，所以很有意思，因为现在大陆有没有改革开放以后，对佛文化开始重视，所以佛菩萨呢也会回来，也会起来，然后我们看的这是什么？最早我们现在发现的龙兴寺最早被有题记的，就是一位永安王韩小华啊造的弥勒佛像，这个就是弥勒佛啊，就是庄严的弥勒，然后在线刻，所以我们看到很多作品，很多是那供养人的线刻都在这里，还有题记在旁边啊，然后这两个好像类似护法神一样啊，然后最主要就是一佛双菩萨，早期的时候他们站在哪里？站在长形的一个台座上，然后在互联的台座上，有没有看到？哦，他们早期是这样子，我们慢慢看，它会改变的。然后这里有线刻，没有错，就是高浮雕，线刻都有，表情很好。所以山东青州的造像特别好在哪里？就是他的神情，他的神情特别好。你看神情，你看佛也是一样，菩萨也是一样，有没有？就展现出一种清纯的一个类似年轻人一样的，你看那个表情，你看那微笑，似笑非笑，那个清纯的一个表情，啊，一样是威印，严厉，穿的是中国式的袈裟，这一点它告诉我们什么？一个很重要，山东青州是以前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都市，而且在东晋的时候，生嘛。一个高僧僧啊，他就在山东这一带弘法，啊，佛教也是比较兴盛的，啊，就在那里就有佛教。然后山东本身是怎样，儒家的故乡，啊，我们看到那个孔子的故乡，还有看到泰山有没有道家的一个地方，还有佛教的地方，所以山东本身是儒释道发展文化相当好的地方，所以他展现出来的审美意境，纯粹是有中国式的。所以你在照相里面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啊，当然是我们的汉化以后的一个照相。你看佛一样穿包衣裹带式的袈裟，啊，然后菩萨一样
已经中国化，你看有没有？披薄是这种造型，然后很喜欢穿翼，因为中国也喜欢有翼，中国也很喜欢翼，所以把最珍贵的翼没有放在赌场身上，啊、哦，这些装饰都是相当好的，相当好的。啊、哦，我们来看一下，啊、哦，这也是北魏晚期，啊、哦，就是我们稍微现在有个观念，山东青州造像里面目前发现到的比较早的是北魏晚期。然后在东魏，在北齐，北魏，北魏晚期的密码在哪里？一般来讲，一样是三尊像，啊、哦，这个时候你看看到莲台，看到莲台哈、哦，然后佛立佛在中间，啊、哦，这个时候呢坐戒比较高，然后脸型很可爱的，他的眼睛稍微瞪得比较大一点，眼睛稍微瞪得比较，也不是大，就有点细的，啊、哦，然后嘴角的微笑比较明显，啊、哦，微笑比较明显。线条比较干净有力、哦、而且往外张开的比较明显，这些都是别的文区的特色。菩萨也是一样，拿着环形的一种装饰，还有莲包，手立站立在两边，然后上面有没有飞天？有浅浮雕，不是高浮雕，东魏的时候是高浮雕，现在有线科还有浅浮雕，飞天在这里，飞天在这里、哦、然后这里应该有一个莲花的台座，它是分开的，啊、哦，它是分开的，告诉我们，你看，它以前都有贴金，尤其是脸部，脸部会贴金，手部会贴金，就是肉体的部分是贴金的，其他的部分呢，可能用那个朱砂，还有一些彩绘来表现袈裟，啊、哦，表现袈裟，啊、哦，通常是为也有影响的，这个就是那个山东，啊、哦，那个青州造像的特征，相当的好。我们接下来看这一尊，这一尊呢，山东青州的造像常常在国外展览，啊、哦，他也不用办护照，反正人家都邀请他去展览，啊、哦，在国际上呢，很多人都认识他，啊、哦，那现在他是在中国国家、哦、博物馆，啊、哦，有几件在那个北京、哦、中国国家博物馆，你看这一尊，我们现场去拍的，你看有没有看到？啊、哦，这也是北魏晚期。刚才有讲过，有没有看到？没有看到道人哈、哦？你看飞天有没有？浅浮雕，很生动的飞天，流畅的飞天在这里，佛在这里。然后佛呢比较清秀，有没有看到？比较清瘦的感觉，这些都是北魏晚期的特征。袈裟很宽松，四威印、五愿印，然后菩萨也是一样，啊、哦，两尊菩萨显示在旁边，啊、哦，这些都是北魏晚期的。哦，对比式的造像很明显，你看侧面也是一样。你在现场看的时候，它是头是向前倾，这样了解吗？然后呢，背光呢也是有点向前倾，不是正面，了解意思吗？这样感觉上你现场看的感觉很自然，不是这样垂直平的。很多人没有去现场看，或是事故看，很多人只有看到正面的，那是正面的。你去现场看的话，它很微妙的曲线会做的。做的很好，你看他的表情，相当的好，相当的好，啊，在国家博物馆，这是，然后我们比较，这是北魏晚期的，然后我们比较东魏的，差别在哪里？第一个，我们来看佛，北魏晚期比较清瘦哈，东魏的时候，开始这个飞扬比较明显，啊，这个比较没有那么明显。而且整个身体开始慢慢在烹饪当中，没有那么清瘦的当中，这是北魏晚期通常来讲，对不起，通常来讲是这个特征。然后你看这是东魏的，好，我们看菩萨，一样，两尊菩萨，它重点加上什么？龙，但是这个龙是颠倒的，了解吗？叫做道龙，它的尾巴是往上，你看道龙。那道龙很特别哦，你看道龙的嘴巴吐着一束荷叶莲花，然后菩萨站在上面。等一下我们的特质，菩萨站在上面。哦，龙很重要。哦，龙很重要，这是山东青州造像，飞天很重要。有没有看到飞天？你看飞天，全世界最美的飞天在中国。我去过印度，中国各大寺库去过，东南亚寺库去过，为什么？